玩到，真係靠意志力。咁啊，細佬頭先直頭咧，心裏邊係咁諗粗口嚟鬧鬼我，然之後個推動力就贏咗我啦，唔知點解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P 仔乐园，我是 P 仔。今天要带大家参观的就是深圳科学馆。到底深圳科学馆和香港科学馆有什么不同呢？我们一起进去看看吧。一入到来已经见到这座能量穿梭机的的色板，这里称为小球旅行机。和香港的能量穿梭机不同的地方，除了是它真的很鬼細部之外，就是它都可以给游客参与的。哇，入口大堂的位置即是一楼的大厅，称之为创造展厅。主要呢就是展示一些机械啊和力学的展品啊。惯性定律，传说中的运动，这个呢就是有些人很喜欢哄女仔用，有条颈链，有只戒指的一个原理，大家学完之后呢就可以狂奔用的了。你就可以告訴個女仔聽，你已經閉上了我的手，一生一世就是這樣狂奔，很涼，但是很涼的，我是沒試過的。而一樓大廳右側有一個科學演示台，在特定的時段會有科學演示，適合一家大小增進科學的知識。然後到時候大家說它是什麼樣的，請注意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好，時間到。而由一楼大厅再往前进，就是一楼内展厅了，称为探索展厅。主要展示波动学和电磁学的展品。入面仲有一啲托扑学嘅玩具，而呢个展厅有一个电磁舞台，可以俾人亲身体验电磁嘅力量。咦，乜又系你啊，陈生？在地下楼层的室外就有水展厅，这里展示主要教导关于水的知识，例如水的循环、水的应用等等。大家又估下这些水在哪里来？室内呢就教导一些关于消防的知识。好，开始震动了。其實開始有啲難嘅啦，即係話一間屋咧建得好同唔好咧，係好影響佢抗震嘅能力嘅。喺二樓就係引領展廳啦，呢度主要展示科學同埋現代科技嘅結合。轉啊！如果有轉動咧，就發覺咧有啲嘢立體咗，所以有啲人咧喺度轉動嘅時候咧，成個嘢咧就可以做一啲好立體影像。咁有啲人好似曾經演示過立體嘅比卡超咧，就係用呢一啲咁嘅嘢。當然呢一個唔係最貴最靚嗰啲啊，你會見到中間有一個旋律嘅。你哋睇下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！如果時間啱嘅時候咧，仲可以喺度玩下啲 VR 眼鏡嘅喎。咁我哋開放 VR 眼鏡開放時間咧，就係10:00啦、11:30啦、
十点至十一点半，同埋两点至到四点嘅。三楼就系思维展厅，系展示关于人类认知潜能嘅展品。呢嚿嘢咧，其實係靠意志力咧去推動嘅一個小遊戲嚟嘅，咁好搞笑嘅，就好似自己係一個有超能力嘅人啦，佢需要用頭咧個額頭掂住呢嚿鐵嘅，佢先可以去玩呢個遊戲。只要你掂得正確咧，你有意志力嗰個地方可能有一啲電感啊或者其他嘢，咁啊科學常識咧交翻俾專家去解釋啦。Lady Go。細佬頭先直頭咧個諗心裏邊係咁諗過嚟鬧鬼我，然之後個推力咧就贏咗我啦，唔知點解。而喺每一層嘅角落或者喺樓梯之間，都擺放咗呢一啲科學小遊戲俾大家玩噶。不如大家估下邊一邊嘅波會碌得快啲啊？三、二、一。總結嚟講，深圳科學館是一個不錯的親子活動地方，小朋友在這裡都玩得很開心。不過和香港科學館相比，這裡的展品就不算好多了，但是勝在夠集中，遊客可以短時間內體驗不同的科學遊戲。而我覺得這一部腦電波控制小球的玩意就比較特別了，因為在香港是沒有的。前往深圳科學館的方法很簡單，大家可以过了卢关口的站之后搭地铁搭去科学馆站，再在 A 出口走多几步就会见到的了。有一个很重要的资讯要告诉大家听的，就是深圳科学馆是免费开放的，不过呢要记得星期一、二是休馆的。关于他们详细的开放时间呢，大家就可以上他们的官方网站到了解一下，条 link 呢我就放了在 description 那里。大家叫我落到嚟呢一个地方咧，其实系位于近出口嘅右手边嘅一个小卖部嚟嘅，所以大家如果行到一半攰啦、口渴啦、肚饿啦，可以嚟买啲嘢食、买啲嘢饮嘅。咁今日咧嚟行呢一个深圳嘅科学馆咧，又告一段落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条影片嘅话，记得赞好同埋分享出去。有咩意见，下面留言俾我哋啊！如果你仲未订阅我哋嘅频道，邀请你订阅我哋，揿埋隔篱个钟仔就可以收到我哋第一时间资讯噶啦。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